今天下雨呀，但是家里呢迎来了一对年轻人啊，这个你夫人好像有点害羞，不上镜了。你好，您是来自哪里的？我是来自天津的。从天津啊，天津工作是吧？对。哦，你是怎么想得到银滩来呢？这次是放假还也是怎么是回事？放假，这个专程过来的，专程过来的。对，是干嘛来了？过来玩几天嘛，玩几天啊？你这里有房子啊？在这儿有房哦，有房子是吧？哪一年买的子，买了没多久吧，呀？啊，是个新摊民。是，那你怎么想着在银泰买房子呢？因为我老家离这儿挺近的，哦，老家哪里的？老家是烟台的。烟台烟哦，台的哦，烟台，烟台也有海滨，也有海，都但是北海是，是。对，但是我觉得比您他这儿还差一些，是吗？哎呦，烟台人看上咱银滩了，哦，你觉得这有什么好呢？这个地方，你在这，你是哪一年买的房子是？我是去前年吧，前年前年买啊，哦，的，买了1年房子了，在这住过多久啊？住了没几天，完每年都会来个一两趟啊，每次来也就住几天的时间，住几天时间？那你怎么断定他这里比你的烟台那边好呢？我觉得第一个这边可能污染要少一些，哦，这确实实话啊，因为咱这没有工业不太发达。对，烟台那边可能就是污染相对比较，再就是这边我比较喜欢，因为我们都是在工作之余过来休息一下，觉把它给得。当个度假的地方。对，这边人少一些然后民风也比较朴实所以到这里感觉能得到一种放松吧放松一下。对。但是我在烟台老家也是农村的，所以特别喜欢那种赶集的感觉有生活气息这里的大集不得了啊，非常对，吸引人。每天都有能赶集的地方对，你们来了以后唱赶集，唱赶集，集市上想买什么都有是吧？吃的用的，玩的都有。对，这个像你们这么年轻，这么早就开始在银滩布局了，就开始在这买房子了，这还比较少一些。现在呢，银滩啊，最早一批买房子的是大概是，一二十年前，至少是15年之前吧。就是2004年之后，那个时候银滩开始开发嘛，陆续的，早期的买房子。当时他们买房子的时候呢，那些人也就是刚刚退休，或者还没退休买的房子，然后。这个做到现在的话，都说一二十年过去了，好多人呢，这个年纪大了，来不了了，有些也走了。就现在的银滩，这个你看那个空置率很高，好多房子都是这种情况。但是可喜的是，现在60后又接上来了。现在我们最近接触的一些人，好多都是60后啊，过去是50后啊，或者40后，现在60后呢又在这啊，觉得是不错，在那买房子。哎，陆续过来住。您这是属于是您哪一年的？我是81年的，哦，你是八零八零年，后，八零后这么早就在银滩开始这个选择一个，你把它当度假的地方，这样未来也可以养老啊，养老很远也不过，是将来养老的地方之一吧，之一也啊，是然对，后还是蛮喜欢这个地方，将来除了在这个地方，我们还有其他的选择，还有但其他是颜色，想着对。每年可能会有几个月在这个地方哦，吧。我就说你怎么想的，找到我们家来着？哎，我也是最早，其实也是通过您的抖音号。虽然我老家离这儿并不远，但是真正喜欢上银滩，还是通过您的抖音的这个介绍喜欢上这个地方的。主要是因为我觉得海岸线，中国的海岸线是很长的从北方的辽宁是吧，山东，对，然后到南方的广东福对，建这是广西对，我去过国内的很多地方。对，应该说要讲海景，咱们这儿鲁山这儿可能离，比如说广东的惠州离福建的厦门比那边的那种这个还是有一定的差距的。但是要是综合起来，比如说加上这个空气对，加上环境，加上当地的文化对。
我觉得包括物价水平对综合起来，这个地方就相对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尤其是气候啊、嗯、这个气候、嗯、对对对，有些南方的地方，据说啊，因为咱在南方那边也没怎么过啊，对，说太潮湿，太潮湿啊、嗯。这边的话，可以说是冬天的时候不怎么冷，对，我们过了冬了。然后夏天确实也不是怎么热，四季比较分明。对，今年咱们全国各地那个地都好多都爆棚了，热的都不得了了。你像这个咱们山东周边的什么，江苏啊。包括山东一些地区，还有河北啊，还有好多地方，都热的都40多度了。对对对对，咱们这地方很凉快，咱们最热的时候，也不过就是一天有34度，好像其他都30来度。最热的时候34度啊，最热那一天就是就那么一天时间吧。哦，反正我是感觉是挺舒服的。嗯，但这几天来就赶上正天天下雨。哦，这来你们是刚来吗？刚来。刚来几天啊？嗯，前天到的。前天到的。啊，对对对。哦，今天到的就、啊、这怎么找到我们家的？我们是通过咱们的抖音、嗯、啊。对，我们因为我抖音啊，我是这个、啊、基本上是不是不看啊？顾不过来。你是看我抖音，你知道我们家这个地方还是怎么、啊？对，看您抖音，因为经常有一些邻居到您家来。啊对啊，然后就是到这儿，其实一提蜀代网，人家都知道。哦，你是摸过来的，摸过来的。谢谢，你算是粉丝了是吧？算是粉丝了，忠诚的粉丝。哦，有时候在工作之余压力比较大的时候、哦、就看看您的抖音。是吗？然后就是成了我一个休闲放松的一种，一个很好的办法。哎呦，太谢谢你了！没想到我的抖音还有这么大的影响力啊！这个我抖音现在看也是。抖音里显示好像有几万啊，肯定7-8万个粉丝是吧？万多啊、您是这个网名叫啥呀？我关注一下。网名我还真忘了，我得回头看一下。你自己网名都忘了，给自己起的什么名字？没在今日头条看吗？我也不发抖音什么的。哦，只是个忘了，只是自己去看啊，只是看啊，就是吃瓜群众。对对对，吃瓜群众。这次打算住多久啊？啊，可能很快就要离开这儿了，因为我每次其实假期也非常短。哦，就是蜻蜓点水点一下。对对 对, 对。就是因为。也就是呢，有时候趁个周末过来休息两天，也就这意思。哦，你在、刚你说是在天津工作是吧？工作。的近、是吧？哎呦，再近的话也600-700公里呢。600公里吧。哦，600公里哦，600公里，不到哦、啊，不到600公里是吧？对对 对, 对。哦，那我还算错了。啊，可能到江苏什么地方是600-700公里。对对对 对, 对，没有那么远。哦，那也方便着呢，反正大半天时间就过来了。通高铁以后就更方便了。对呀、你想想，咱想象一下，现在人都慢慢的好多都认可咱银滩了，将来通高铁以后，这里我觉得房价有点往上涨啊。我倒是说心里话，我觉得不希望这个地方，不是选择投资或者炒房，而是选择了一种生活方式，因为我觉得这个地方要是讲投资的角度上，它不具备投资的这些要件，因为我学的就是这个专业啊。你学什么专业啊？我是学战略投资的。哦，战略投资啊，你不得了，我觉得不管从哪个因素来讲，这个地方它。在投资的属性上要差很多哦、它的首先它要具备这个可交易性，咱们这儿的交易属性就比较差哦，所以它从根本上来说，我觉得银滩的房子不属于一种金融产品，所以就谈不上是一种投资哦。选择这儿的，我觉得选择这儿的人应该是选择了这儿的生活方式。对，我也是想说，就是因为这里的环境，将来通了高铁以后，他们来方便了。我估计可能很多人愿意在这儿，买个房子来过。高铁的地方太多了。对。但是因为通了高铁，然后城市这个房产就增值的地方，我觉得除了北京，就是挨的这种特大城市的，比如说北京、上海周围，因为通了高铁，在那个地方蜗居的年轻人就选择了有选择性了。原来只能租个房子，现在他们可以通过燕郊啊，或者其他的地方买个房子。这个工作也很方便，对。那周围它具备这个投资的属性哦、但是像银滩这种地方，我觉得虽然会通高铁，对，但是高铁对它的商品的价值的影响是有限的，甚至从某种程度上来说还是负面作用。
根据历史经验来讲，就是你比如说青岛，如果鲁山通的青岛不是青岛的这个好的资源可以被鲁山人分享，而是青这个鲁山的人口会被青岛虹吸。虹吸，我是想是这样说的，就是说这个空中高铁以后啊，这个。各地的业主啊，来去更方便了，更方便。哎，这样的话，可能这里要火一火。对，我是这样想的。比如说是房子要增值，可能也要有所增值，但主要是就是往这边来买房子的人，想在这养老人就多，会多起来。对，我是这样想的，就不养老，它不是为了投资，而只是为了投资健康吧，也算是，对对，也算是一种投资。现在大家的生活水平都在提高。对，退休的人有了更多的选择。对，以前大家都守着自己的出生地或者工作地，对，就像一亩三分地。然后，现代人不一样了，现代人更注重健康，更注重这种自己喜欢的这种生活方式所以，对，我想随着人口老龄化，像乳山、银滩这么好的地方，肯定会有越来越多的人选择这个地方。是啊。是这个您说的是对的，因为从我们现在的观察来看的话，有好多的就各地的业主就各地的人过来在这选择在这里作为他的最后的就养老的地方吧。对因为这里你刚刚讲了很多的属性，它具备这个养老的一些条件是吧。对，它就空气好，是便于健康，利于健康啊。对对，我当时选择这个地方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我有支气管炎哦，所以当时我考虑我养老两个地方，一个就是昆明，昆明那个地方紫外线强一些，空气质量好然后另外就是乳山银滩这个地方。你像我在国内的很多城市包括天津就经常犯支气管炎，那种感觉是很难受的，但是在这个地方就会得到明显的一个缓解这是我选择了一个比较重要的。对，你离那个退休还远着呢也不能这样说，现在这个有我觉得大家可能有不同的规划有的人可能是以奋斗为第一目标我觉得奋斗还是为了生活，为了生活对对，而且也不是说你上来就待在这个地方就不奋斗了，对，可以选择另一种奋斗的方式对，比如说通过在银滩这个地方做一些自己喜欢的，我甚至想过将来退休以后到银滩这儿来海边捡捡垃圾啊我觉得这也是为社会做工作的一种方式我今天发了一个视频，就是一个邯郸的大姐在海边每天捡两小时垃圾，从4点钟开始被这个乳山咱们管委评为这个乳山文明之星今天刚发布。我去年吧，我看到咱们银滩就是业主自发自觉的组织了数百人沿着海岸线捡垃圾，我当时看到我就感动了，很感动就是当时想到如果我现在就能加入到这个队伍当中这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看来你这个境界还是很高的，这个捡垃圾的事儿，其实早在10多年前，银滩就有一些就是比如说那时候是网站嘛，就组织过，而且还发的小背心儿，都是公益嘛，有人做这样的事情，其实很多人还是愿意做这样的事情的，有些人他破坏环境，但是有些人还是保护环境，在海滩上，比如说一些用过的什么。矿泉水瓶子呀垃圾呀什么玩意的都给收集一下但还有一些肯定是各种人都有吧。我今天在沙滩上走了一走感觉比往年好像要干净很多。要干净很多。要干净很多。垃圾少多了。看来这也是大家努力的结果。对对对对对对。对于银滩是抱有希望的抱有很大的希望。对对对。好，谢谢你您客气。哎